这对双胞胎大熊猫幼崽的出生是难得一见的景象。曾几何时，人们以为它永远不可能出现了。双胞胎诞生在一场最可怕的自然浩劫后，大灾难夺走数万条人命，几分钟内就令数年来为保护大熊猫所付出的努力付诸东流。如今，人们担心，这2只幼崽会不会成为最后2只大熊猫？20世纪80年代，中国保护大熊猫研究中心在四川省卧龙建立，目的是繁育大熊猫，以免全球仅存的1600只大熊猫无以为继。然而，繁育大熊猫困难重重，研究中心在开始的好些年中一无所获。一直到进入21世纪才看到成果。截止2008年初，研究中心繁育了超过100只圈养大熊猫幼崽。这个交配季节既紧张又颇有收获，尤其是对中心的雄性明星大熊猫卢卢来说更是如此。有10几只雌性大熊猫成功受孕。卧龙有信心完成今年繁育15只幼崽的指标，未来一片光明。但是就在5月12日14点28分。四川发生了大地震，震中就离卧龙不远。这批山从这儿后面就开始崩了，从山上就是泥石。然后特别是黄沙还有飞石全部就滚着就来了，然后天崩地裂，声音特别的可怕，非常的大。然后呢，这个电杆呢，周围的山林呢，周围的植被全部都往下滑，到处都在掉石头嘛，然后天一下就被那个落下来的灰尘给弄得很，天就感觉天要黑了一样嘛。然后大家我们又没有地方逃跑，大家就聚集在一起，只有在那里等着。大地震的震感甚至传到了3000多公里外，而卧龙距离震中不过24公里。